没事吧？我去帮你捡。多谢。治理水患从民生入手，将百姓的屋宅和田地置于首位。居然还有围水筑田、树水攻沙的思路。这样一来，便可以在日后长久地预防水患再发。如此卓而不群的治水策略，想必是花了不少的功夫。每日都有官员送来阿谀奉承的文章诗词，大王吩咐了，要将他们定期拿去烧了，免得占地方。郎君，你的策论。多谢。高山流水，知己难寻。你还好吧？牡丹，牡丹，刘畅，你才是我心中想要举案齐眉、相敬相爱的妻子啊！你胡说什么呀？牡丹，你与县主联手做戏之事，我已经都知道了。所以呢？过去是我和刘家愧对于你，你这么做我不怪你。如今能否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你我二人重修旧好，我定会。我方才并不知道面具下的人是你。其次，你我之间从无旧好二字。好，那旧日不提，旧日不提。于此我们就算是初次相识，你我二人重新了解彼此。我已经跟县主提出了要解除婚约，我愿意为了你放下如今的地位和名望，好不好？刘畅，我劝你病入膏肓前，先找个医师好好的治治脑子。所以你跟他们一样，也看不起我是吗？是，我是宁王跟县主身边的一条摇尾乞怜的狗。谁又会看得起一条狗呢？可狗生能大叫能龇牙，凭什么我都得忍着？你在我面前何曾隐忍过？现在这一切难道不是你自己选择的吗？你三番四次的纠缠于我，并非是对我情深意重，你只是想从我这里找到你可悲的存在感，让自我感觉没有那么的糟。你想让你的家族荣光平步青云，可你又放不下你的孤高，你无休止的自怨自艾，软弱的将一切痛苦推给是父母的压迫、旁人的不赏识，可你自己呢？你从来没有改变过任何。你总觉得全天下的人都看不起你，在我看来，最看不起你的人是你自己。你根本不知道你想要的到底是什么。不，根本就不是这样。就算我心之所求，可刘家的荣辱全压在我肩上，我如何能抛下这一切呢？若持孤高之心，便守清平之道；若决定逆来顺受，便要承受屈膝之辱。可你非要两者皆求，到最后只会两相倾轧，粉身碎骨。刘畅，先成为个人，
再去背你所谓的姓氏吧。县城人，县城人。墙角听得有意思吗？穿着大氅，戴着面具，都能被你认出来。你站在这里很难不被认出来吧？何况隔着面具就能看到你眼神中的身兼巨化。忘了是谁带你入楼的？说错了，是隔着面具都能看到你眼神中的博学多才、才高八斗、斗鸡走狗、狗尾续貂、貂……看来这辈子呀，都无法从你这听到一句好话。一碗风凉，别光顾着跟刘家郎君叙旧。你这出来听墙角，就为了送个衣裳？还有，亥时已过，不能出方，恐怕今晚你要暂住欢迎楼了。已经2更了，只有1间房间了。今日选花魁，宾客众多，实在是匀不出多余的客房了。就这1间，还是平日里郎君小憩用的。你家郎君啊，神通广大的，不必拘于宵禁的限制，就算大摇大摆的出方回府，这武侯跟方丈也不敢拦着。不如把这个房间就让给我吧。若我今日偏要做个守规矩的，你当如何？既然如此，那只有一个办法了。怪不得欢迎楼的生意这么好，连床铺都这么舒服。其实今晚呢，我一直想找一个机会，跟你好好的聊一聊。牡丹想知道什么？芸娘定知无不言。太好了！我今日看你忙得打转，实在不忍打扰你。幸而这客房不足，我才能厚着脸皮挤到你的房间里，向你请教一下生意经。你自己也是店主，花满柱经营的门庭若市，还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？我不懂的地方实在是太多了。如今花满柱只是一间铺子，尚可勉力操持，但我以后打算开很多间分铺，要面对更多的客人。牡丹有野心，有魄力，定能得偿所愿。芸娘，你快跟我讲一讲，这欢运楼又是卖酒菜，又是开客房，还要安排歌舞表演，这么多活动跟生意混在一起，你是如何兼顾的？想要把生意做大，就不能只靠自己，还要多倚仗身边有才干之人。所谓尺有所短，寸有所长，你要把他们每个人都放在其最擅长的位置，让你的帮手都发挥出他们的长处。大王，承蒙县主厚爱，刘畅敏感妩媚，但所得并非所愿。若勉强成婚，只会对县主不公。刘畅恳请大王能够解除我与县主的婚约。童有贞拌嘴啦，他自幼受宠，性德自然有些刁蛮，你多让着他些便是。我已深思熟虑，并非意气用事，还请大王能够应允。有贞对你一往情深，为了你的官职数度来求我，你现在突然要悔婚，不仅糟践了他的爱意，又将皇室的颜面置于何地呀？成婚一事，是我出尔反尔，
我愿辞去户部员外郎之职，大王如何处置，我绝无怨言。哦，你想清楚了？是。好。作为父亲，幼珍的幸福一直是我的心头大事。我曾经顾虑你是为了前程才与她成婚，不过刚才你的一番话，却是君子之言，倒令本王刮目相看呐。来，可塑之才呀！若经一番历练，必成大器。这样，我先调你至别处，至于你能否再生，那就要看你自己的本事了。谢大王，刘畅感激不尽。出去！退婚一事，宁王已经应允，父亲不必再浪费口舌了。我今日定要打死你这个逆子！是儿子不孝，父亲如何罚我，我都甘愿领受。但有一事不得不提醒父亲：今日陈宫进京，以父亲的才干，可以说服他保下您的位子，不受我拖累。快起来，起来吧。小孩子间闹闹别扭而已。刘神说了，定会说服刘畅与县主重归于好的。这刘申无言来面见大王，特求我来为他送上本月敬礼。外面还有酒香。自打这刘申坐上了太傅卿，孝敬大王的钱帛翻了1倍。虽说这刘申，胆小怕事，却是条会赚钱的好狗。大王伟业，少不了钱帛来疏通，不妨暂且先留着刘氏这个钱袋子。好了，既然你肯替他说话，看来此人还有些笼络人心之能。大王圣明，您放心，这3公9卿间的往来，自然轮不到他。但有时这小鬼难缠，下面那些个小吏，倒是正好让这刘氏去出面维护。您把那刘家郎君发配到那种地方去做官，他肯定受不了。不出几日，他定回来求饶，回头哄县主去。哼，敢欺辱我的女儿，就算他来日回头，这些事也定让他受些教训。哎呀，这设宴的命是真好。每次郎君都亲自到点救赎为他挑马。设宴替我卖命，经常日夜奔波，自然得备几匹好马。你跟在我身边，1年也出不了几趟远门，有什么可吃味的？那不对啊，郎君，
我也没少为您出力啊。您看，我得时不时打退冒出来的刺客，还得常年陪着您做戏。好，知道你劳苦功高。库里那把香琴抹刀，你拿去耍。真的？谢谢郎君，川渝为郎君肝脑涂地。刘郎君，来吧，尝尝这美味珍馐吧。可属亮，那是洗马用的水瓢，岂能拿它饮水啊？如何不能啊？哎，你不是说都已经洗净了吗？难道你敢玩忽职守？许家之罪啊！可属亮为何要刁难我？为何？刘郎君啊，你现在可已经不是宁王的贵婿了，饮水不必用玉盏。这破烂之物，正配你的身份。把他嘴给我撬开，尝尝，好喝的很呐！没喝够，再来一瓢如何？何属令训人比驯马有一套啊！将军，您怎么来了？哦，新来的人不服管教，让花药师见笑了。您是来挑马的吗？我亲自带您去挑。啊，不必。我与子书啊是老相识，今日就让他陪我吧。子书兄真是让我刮目相看，连宁王府的婚事都敢推举。宁王先前亦撮合过您与县主，将军不是也拒绝了？谁让县主只对你痴心一片呢？依我看，他是打定主意要嫁给你了。如此矢志不渝，你分明可以从善如流，又何必自讨苦吃呢？将军这是来做宁王的说客啊，还是为了你隔壁的邻居，才有此一拳？看来你对我们蒋府的小花匠甚是惦念啊。他诈死，能重获良籍，在长安开出花满柱，这背后少不了蒋军的帮助吧？我只是出了点本金，躺着收利钱罢了。他能有今日啊，都是靠他自己。那在洛阳时，蒋军助他合理，又是为何？他被你们刘家欺负成这样了，你身为人夫毫无作为，还不允许别人行侠仗义了？从前确实是我有负于他，但我不会永远困在这小小的马厩。待我平步青云，我自会向他求取，倾心以待。你想的倒是挺美，但你有问过何为方愿不愿意吗？我心赤诚，自会打动他。倒是蒋军，为何如此关心他的归属啊？是怕他不能继续为你养花赚钱，还是已生出别的私心？我有什么私心都无妨，但若你的私心被县主知晓了，只怕他又要有性命之忧了吧？言尽于此，还望你好自为之。先前的事，谢过蒋军了。郎君，您为什么要掺和别人的家务事，给自己找不痛快呢？什么叫家务事？他们早就不是一家了。蒋小花现在是我的钱袋子。库里金山银山，您就真缺这么一个漏洞的钱袋子？漂亮极了。
咱们已经把花满洲的地契买下来了，如今你不再是看王琴脸色的秦武儿，而是在长安有自己铺面的秦店主。此次归宁，定要挺直腰板。可是我往年回家，从未这般隆重，会不会太招摇了？衣锦还乡才能够让你的家人刮目相看，让他们知道你的人生已经大不一样了。现在你是家中最出息的女儿，前路广阔，大有作为，他们定不会再轻视你了。来，拿着，大胆的走。回来了，阿嫂，我儿，晴儿，我儿，阿姑，把门关上。好，快进来，别让人看见。来，个背休妻之人，还这么招摇，真不知道羞耻。要是被邻里看见，还不知道在背后要嚼什么舌根子呢。女儿差点被王琴打死。这才与他和离，我没有被休，没什么可羞耻的。说到底，那是被赶出人家夫家的。我这老脸呐，那被你丢尽了。我看到王晶啊，挺斯文的，定是我儿不顺不敬，惹怒了山下。来，我瞧瞧。四郎，哎呀，阿娘，看带什么了？夫妻之间哪有不拌嘴的？女人柔顺呀，家才能和美。阿嫂说的是，做人妻不能这么娇气的。郎君顺心了，你才能过得好。来，哎，四郎，哎呀，阿娘，你别动。你，哎呀，好。什么时辰了，还不去做饭？愣着干什么呀？去做活啊！看你懒呆呆的样子，怨不得王强打你了。去，洗衣服，洗衣服去。看看还有什么？姐姐，姐姐。你终于回来了，六郎好想你。六郎，姐姐也是。姐姐，往日花开，都是你给我做桂花糕吃，今日你也尝尝我的手艺。真好吃。六郎，你真的长大了。姐姐，你早就应该离开王琴了，如今定是过得舒心了，姐姐都变美了。这棵桂花是家中唯一的颜色，好好的为何砍了？阿兄想给侄儿做个木马。你拿回来这么多没用的东西做什么呀？有这钱，多给你侄子买2身衣服，打个银锁啊。平日里姐姐没少寄钱回来，爷娘身上穿的哪一件不是姐姐买的？阿兄又为爷娘尽了什么孝？我生他一场，养他一场，他做这些不应该吗？要不是我把她嫁给王晴，她能去长安，她能过上这好日子。离了王琴，我才真的过上了好日子。我和2个姐妹一起开店，这些都是我们花铺所出，在长安供不应求。来日我们还要开分铺。姐妹？什么姐妹啊？
你睁开眼睛看看，这眼前的才是你的家人。家人？你们为我做了什么？你们在乎过我的生死吗？你个畜生！阿姨，你做什么？女子以父为天，现在这天都塌下来了，你还在这沾沾自喜？婉儿啊，打字都不是一个，还做生意，你是那块料吗？以前靠着王晴，你还有个活头，后来认识些滑头，挣了些钱，竟张扬起来了。你只是给人打杂，离了旁人，你还有什么手艺？哎呀，整日里抛头露面，不守妇德，哪个正经人家会要他啊？哎呀，想想清楚，你醒醒吧，你躲开！哎呀，婉儿啊，你怎能忤逆你父亲啊？是不是外面不正经的人教坏了你啊？女子总是要嫁人的，你赚再多钱，无儿无女的有什么滋味？你不如去找到王景，给他赔个礼，好好回家过日子吧。我没说自己不嫁人，只是王景并非良人。王清能再要5年，你别做梦了。做饭。婉儿，我们都是为你好。王清不要你了也无妨，你父亲已经给你相看好了新妇婿，晚些咱们去见见。什么人？村东头，老周家。周家只有一个大郎，年过40，孩子都有2个了。你一个弃妇，又小产过，以后还能不能生下孩子这个问题呢？除了官夫，谁会要你啊？老周家有田，好好打理，能比你在长安过得还安稳啊。好了，这是最后一次上药了，往后无论你碰水动土，我都不管你了。这伤痕如此平整，肯定留不下疤。小春这医术神了，真厉害！行了，牡丹，你别恭维我了，这是药材的功效，与人无关，谁来治都一样。怪不得我让花满柱生了病的伙计去找你，也不见他们病好有多欢喜。你这张嘴啊！实属让人难以应对。我说的都是实话，为何不高兴？这待人接物的变通之术，你不懂也无妨，日后慢慢来吧。小春，你说这药膏有祛疤淡斑之效，定是有很多女子都需要。之前我们以丹皮入香，便颇受欢迎。不如这次，我们以药入妆，可以做一些养颜的香膏，摆在花满珠售卖，如何？那这样一来，岂不是可以帮到更多人？是，我都想了，若是这香膏卖得好，到时候单独给你开家铺子，让你当店主。我只想精进医术，治病救人，看铺子赚钱之事，我不想做，也不会做。你想啊，若是你有了自己的店铺，便是有一方小天地，可以更加自在安全的行医，于你于病人都是好事。至于如何经营，日后我可以帮你，亦可雇人打理。若是能自在行医，倒也可以一试。不过，我真的可以吗？你放心吧，我看人的眼光从来没有错过。到时候这店铺一开，定是有很多人是为你专门而来的。那个时候，花满柱也可以骄傲沾光。对，骄傲沾光，骄傲沾光。打字都不是一个，还做生意，你是那块料吗？你只是给人打杂，离了旁人，你说你还有什么手艺？是啊，我有什么手艺呢？不过是你好心带着我罢了。
别人也能与你这般好，我又何时让你骄傲过呢？小春儿，你日后定是一个好店主。你这做半天了，一直支支吾吾，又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，什么事啊？说吧。没事儿，我若透露，定会挨打。哦，明白。江湖道义，守信为主。那你可千万别说啊，我们不听不听。不是，也没有那么严重。哎呀，我阿娘患了后不利，腹满病胀，日日放弃，我着实烦恼。小春儿，若你能施以援手，无论你想要哪儿成精的大人参，或者是谁家的美男子，我通通给你绑来。那我当然是要人参了。美男子，我要那玩意儿做什么？那别跟我阿娘说啊，她要是知道了，定又要罚我。你们别看我阿娘平日里和气，那她凶起来。你来这做什么？孩子的忌日，我知道你也会来，你难过，我又岂是没心肝的？每每想到咱们的孩子，我依然苦楚万分。虚情假意，往年你何曾来给他烧过纸？之前是我不愿面对，如今我已然悔悟了，是我疏忽大意，没顾上你的身子，这才让你操劳过度掉了孩子。你打我吧，你打我，你打我！我更恨我自己，一时荒唐，竟然放你离开。你那些姐妹，从未嫁过人，她们没做过母亲，根本不知道你的苦楚。你小产之后，身子虚弱怕寒，我特意带了这个手炉给你暖暖。孩子没了，你我夫妻缘分已尽，如今这般，还有何意思？往日万般，皆是我的错。我只求上天，求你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定会好好珍惜你，爱你。护好这个家，母娘。世上除了我，谁还这么思你念你呀？我离不开你，我知道你也定是如此。咱们好好的，往后还会再有孩子的。母娘，母娘，母娘，我准蒋军同我在凉亭一同饮酒，但我没准你可以偷我的鸡。寻常商贾都会给大主顾送礼，我可是你最大的债主，连口吃食都不给，这般小气，如何做大好生意？谁说没吃食啊？这些都是给你的，这只鸡不行，我得留给别人。何人？莫不是物色了什么郎君？我帮你长长眼。
你什么时候见我对郎君感过兴趣啊？是圣意今晚要回来了，一路奔波定是疲惫，这是我给他准备的，让他补补身体。圣意这个人啊，总是不辞辛劳，再苦再累没有一句怨言。我知晓他身子是有些畏寒的，估计是之前在王琴那里落下的病根。他又不肯让小春给他把脉，所以，我只能在吃食方面给他留意一些了。我儿时在江南住过几年，当地人用荷叶将鸡包裹住烤制，如此一来，烤出的鸡啊自带草木清香。我听说小春医师制药，还留了几片荷叶在你屋中，眼下正好可以试试。对啊。你放心，这可是火，我敢碰吗？也是。别动我的鸡啊！嗯。郎君，我呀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把石斛送到后院了。但何娘子的气可没消，她还骂您是偷鸡贼。那石斛可是圣人赏的，名贵罕有。他母家是开药铺的，定制此物啊，可比烤鸡滋补得多。还骂我作甚？哎，那何娘子可说了，不问自拿就是该骂。郎君，您明知道这鸡没什么特别的，还偷它干什么呀？你懂什么？我吃的那叫情趣。圣意，圣意，你睡了吗？圣意，我见你一回来便回屋子了，神色很是疲倦。是不是家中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可愿意同我讲讲？家中还是老样子，没什么可说的。牡丹，我有些累了，想早些休息。哎，你趁热把这补汤喝了吧，喝了以后身子能舒服一些。等你什么时候想跟我讲，你随时叫我。来，你特意为我熬的。不然呢？我本来给你烤了只鸡，结果被隔壁的给偷了。幸好他识相，送来了上好的石斛。哎，我不说了，来，赶紧趁热喝了。早点休息，别想太多。郎君，证据准备好了，咱们何时启程？自然是越快越好。不过要去洛阳，还需寻个由头。圣人恩师允身，心中郁结，花鸟使欲寻佳品，以宽圣人心绪，如何？去叫午膳吧，吃完收拾行李。是。蒋军。何娘子，见过蒋军。昨夜不还在骂我呢？今日这是吃错药了？是吃对药了。多谢蒋军昨日送的石斛，生意吃完以后气色大好，这不，给您送谢礼来了。那么贵的补药，就换来这几张破笔。蒋军好吃，牡丹告退。等等，
圣人命我去洛阳办差，有什么想要的家乡之物，列个单子。哎，我只是帮你代买，要收钱的。这样啊，那我不客气了。我想要城东廖记的杏干果脯，月翠楼的蚕丝，听水阁的笔墨，还有18里巷跛脚黄木匠亲手打造的红木妆帘。这也太多了吧！何娘子真以为我们家郎君很闲呀？我也才包了4样而已。再说了，蒋军有多少空闲就买多少东西嘛，我只是先报出来。这些都是好带的，我最想要的还拿不回来呢。哦，何物啊？张氏江面，我从小吃到大的，那面很好吃，蒋军闲暇之余也可以去尝尝。你若只有什么牵挂的亲友，亦可告知，我可以带你去看看他过得如何。蒋军说笑了，和氏女已死，如今我孤身一人，洛阳哪里有什么亲友可看？洛阳花美，蒋军办差采货之余，替我欣赏一番便是。蒋长阳，事情严明啊！你只说让我为你送行，你可没说让我为你敲鼓，祝你旅途顺遂。这可是要收钱的。放心，绝不让你吃亏。三郎的纸鸢，借来一用。这哪来这么多花瓣？今日去宫中辞行。后花园凋落花瓣积成小山，眼下正好可以派上用场。天下虽无何氏闺阁女，却有小花店主畅游长安。经人间百态，见世间繁华，岂不潇洒畅快？你带我来此处，是为了宽慰我的。人生多长夜，唯有明月不离不弃。今日我将它借你，往后无论你身在何处，只要看到它，便不再是孤身一人。我该走了。蒋长阳，谢谢你。
迟了，我该走了。哎，好不容易团聚，怎么不再温存温存？那牡丹就是个没嫁过人的，性子怪异，这才拢着诸多女子住在一块儿。往后你就搬回来，在这儿住下吧。你别胡诌，牡丹大方知礼，心性无缺，她之前在洛阳有过夫君的。什么意思？她竟是个有家室的，那她还与那些贵人纠缠不清？她只是去贵人府上养花，与那些雇主清清白白，从无私情。你不许与别人乱嚼舌根啊！那就算没有私情，单说她与仲南周旋，也不算冤枉她吧？她自己春风得意，却阻你我相见，定是怕你嫁了人，离开铺子，少了一个任劳任怨的小工。我看你与她不是一路人，不如早早自立门户。牡丹待我亲如姐妹，我绝不会离开她。你若打的这个主意，往后咱们还是撂开手吧。我不过是怕你吃亏嘛。你若喜欢与他一起，随你便是。我只想与你过好咱们的小日子。再过几天，有个黄道吉日，我们成婚吧。此后，恩爱相守，再不分离。牡丹对你尚有偏见，只怕不会同意的。他对男人多有戒备，是不是之前的夫君伤了他的心？你快同我说说，我也好想想办法劝他接受，绝不能因为我，让你们之间生了嫌隙。县主，夜深了，歇一下吧。这经文奴婢替您抄。沐月焚香，抄莲华经，可助姻缘平顺，又怎能假手于人？可县主抄经已经几夜没睡好了，脸色都憔悴了，刘郎君看到了会心疼的。他近来可好？派去的小厮说，点救署差事繁忙，刘郎君劳累不已。归家前偶尔会去西市的酒肆喝上2盏。前几日休沐之时，还去了一次终南山。他何时有登山的习惯呀？听闻那山上有一佛寺，求姻缘最为灵验。许是郎君心生悔意，想求个佛缘，与县主再续前缘呢。这降狐法子果真是有用，等我好好抄完这一卷呀，定让他好好看看。不长眼的东西，竟敢惊扰县主，带下去掌嘴。是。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，算了。是。子叔向来不喜欢我苛责下人，既然他有求佛恩，我应当平和一些。县主人善，如此功德福报，定能心想事成。县主，怎么了？可是子叔出了什么事儿？县主，小厮来报，刘郎君常去的那家酒肆对面有个花铺，而那花铺的店主竟是何为芳。何氏诈死之事，下官也是刚刚发现，绝非故意欺瞒县主，请县主恕罪啊！下官这就派人将他解决了，让他彻底消失。刘公慎言，县主人善怎会迫你杀人呢？何氏女既然没死，县主的意思，便让她恢复身份吧。若何为芳真的没死，
那他眼下的身份就是假的，既是假的，他便犯了伪造户籍之罪，到时梁吉被夺，赶出长安，梁建不能通婚，子叔与他就再无可能了。原京兆元华应变，刘公只需乘宁王府马车前去，两方身份悬殊，他自然知道该如何秉公处置。至于往后，臣妇会劝好子叔，定让他登门致歉，与县主重修旧好，还望县主不计前嫌。此事若是由二老出面，子叔难免会怀疑怪罪。若二老不是举告之人，而是被牵扯进来的证人，无论结果如何，子叔都怪不到二老头上。县主放心，此女招惹是非颇多，我定寻个不相干的人，将她告上公道。我去官府登记入籍，你在家中等我。等拿到户籍文书，咱们再一同去找何为芳解释。武大所有决议都与我事先商量，我却这般瞒着他先斩后奏，他会不会怪我？姐妹之间，又怎会计较这些呢？何况这次我会和你一起去向他证明我的真心，他定会诚心祝福的。今日是你我大喜之日，莫说这些了，啊！喝了这合卺酒，我就去。生意，花铲给我，翻翻土。他不在，今日一早便出门了，说2个时辰才能回来呢，不知道去干嘛了。他这几日怎么总是不在？回来得好好问问他。不酸很甜啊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再来一颗。哎，咱们得留着点，等生意回来吃，不能都吃了。好。再给你一个。开门！京兆府查案，谁是何为芳？快出来！你先走，这里我来应付了。外面是官差，他们是冲我来的。大夫，从后门出去，去花满处告诉徐先生，让他快走。徐先生怎么了？为何要让他走？来不及给你解释了，快去啊！你怎么办？要不去蒋府躲躲？蒋长阳不在府中，我就算躲去那里也是无用的。再晚就来不及了，快去啊！快点啊，大夫！就是何为芳。快点！王晴，小人在。你说你要告发花满柱店主伪造女户良籍，蒋小华是为洛阳官妇何为芳，是与不是？是。何氏阴险奸猾，以假户籍于城中行商敛财。草民亲眼见他贩卖败花，骗人钱帛。草民实在不忍看他再这般行骗下去，特来上报。此事你是如何发现的？花满柱二店主秦我儿是草民发妻，当初被何氏蛊惑离家，
没多久，便发现此女身份有假，心机深重，特来找我替她做主。真是信口雌黄。当初在欢云楼，你欲点卖发妻，对她更是百般凌辱，后写下和离书，在场众人皆可作证。她怎么可能会再回到你这种禽兽身边？笑话！我与我儿情真意切，早已重修旧好。此乃我二人的婚书与户籍文书，请任京兆过目。就算有这婚书，也不能证明王晴所说就是事实。王晴如此恶意编排，意在侵吞我的家产和商铺。太傅卿，你可认得此女？刚才王晴所言可属实？此女确是我刘家儿媳，只是之前我们误认为她坠崖身亡，方才另行婚配，有洛阳官府销户文书为证。刘宅上下数十人都知晓此女的真实身份。何氏在刘家时，便抛头露面，不守妇道，犬子无奈与其合离。可尚未划清家财，他便卷钱离宅，看来是不想归还我刘家财物，才改名换姓来到长安。商人奸猾重利，于此开店更是寥寥可数。以生意兴隆，定是不易起富。我朝向来严查流民，禁止无籍者务工，更遑论经商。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你可知罪？若你坚持不认罪，本官就去彻查花满柱你的户籍所来之处，嫌疑之人，我们都会一一抓来审问。蒋朝阳官高自是无妨，可此时他不在长安，万一因我之言，将万贯堂的隐秘牵扯出来，而且此事更不能牵连到大夫小春他们。民女确实隐瞒了身份，户籍是在黑市所办，与他人无关。任京兆，他承认了。可那是民女不得已而为之。当初在洛阳，官府已判我与刘畅和离，可是刘家为了霸占我的嫁妆，不惜杀人灭口。我为了自保，这才不得已以死脱身，更名换姓。可是哪怕如今我逃到了长安，他们仍然不肯放过我，一而再再而三的买凶杀人。民女何为芳今日要状告刘氏夫妇强掠钱财，害人性命，还望任京兆为民女明察。什么杀人灭口啊！你这是诬告！空口无凭，何事？你可有证据？刘家有一家丁，名唤田二。当初在洛阳时，他就对我痛下杀手。前一阵我去采花，又要将我灭口。我幸而得一贵女相救，这才保全了我的性命。那田二肩膀上被护卫射了一箭，手臂上亦有刀伤。若是不信，可以把此人带来，一对便知。太傅卿，你宅中可有此人田二？田二，刘宅绝无此人。我就知道你们刘家会藏匿此人。我手中还有一证，此人伤口颇深，非求医而不可自愈。于是我查遍了京中大小的医馆，终于找到了他的踪迹。医馆的医师可为我作证，眼下此人正在城外养伤。牡丹，你在刘家，我们对你是万般宠爱，你不记恩情也就罢了，没想到你竟还敢口出恶言，设计陷害。设计陷害？你们多次对我赶尽杀绝，我为何一再忍气吞声？我今日就让所有人都看清楚，刘宅满门皆是德行有亏，人面兽心之辈。胡言乱语！任京兆，不要被这毒妇骗了！还望任京兆能还我一个公道。
何事状告从三品官员的罪名严重，京兆府无权处置审理。但你私造户籍，铁证如山，一律必当严惩。来人，走。为什么不能审？如今人证物证皆在，为何只判我，不判他们？跪下！此等谋财害命之事，京兆府岂能坐视不管？罪女何为芳，私造户籍，违例行商，蒙骗百姓，罪不容恕。判杖60，剥其私产，贬为官奴，发配至城外军营。民女不服。人京兆英明，此女既已定罪，她手下店铺财产皆应换人经手。你终于露出你的真面目了，你心性不正，就算你霸占了花满洲，你早晚也会一无所有。任京兆，我还有一事相禀。讲，此女这般不遵女戒，败德于众，应当被我刘家起除，归还此前卷走的刘家钱物。二位所请有理有据，本官自当应允。我算是看清楚了，今天这局是你们早就设计好的。堂堂的京兆府，竟与太府卿沆瀣一气，罔顾律法。我要上告！大胆！大堂之上还敢胡言！当真是无商不见，不知悔改！给我拉下去，行刑！民女不服！堂堂的京兆府与太府卿沆瀣一气，罔顾律法！我要上告！1、2、3、4，京兆府罔顾律法，6，谋财害命，8，民女不服，9、10、11，京兆府13，罔顾律法，4，谋财害命，16、17，民女不服，18。快进洛阳了，终于可以换人驾马。哎呀，我也上车松快松快。裴郎君啊，演演贪官。嘿嘿。郎君，您这是在算洛阳之行是否顺利？我谋事可有落空之时，何必为此卜卦？那您这卦算的是？外面这辆马车能否超越咱们？啊？哎！这阿祥，你怎么驾的马呀？看来还得是我。别动！怎么睡着了？王琴，这门怎么锁了？王琴，有人吗？王琴，
想平白抢占，想蒙古这双老臣，应主上，主上。何威方眼下已是罪奴，他的私产充公、铺子和花儿，都归了五娘了。看好了，这上头是你们二店主的名字，我是他的夫君，他的铺子自然是我的铺子。娘子，快看，我给咱们新布置的这铺子，合不合你的心意呀？花满珠为何成了你的？牡丹人呢？你当真跟他在一起了？他如今的确是我夫君。牡丹待你那么好，你为何要背叛他？我没有，王琴，你明明答应我，要和我一起去同牡丹解释，怎会变成如今这样？你到底把牡丹怎么了？她怎会变成罪奴？不是你亲口告诉我他的真实身份，想和我一起霸占花满柱吗？我自然是听了你的话，去官府告的状。如今他已被贬为官奴押走了，幸而你和何为芳分开开的户，官府只抄没了他的私产，属于你的那半钱不受影响。以后这儿的生意就都是我们的了。他是为了理解你我，故意这么说的。你放屁！牡丹的事只告诉过你我，你若没说，王清怎么会知道？你竟然为李家铺子连人都不做了！此事是我做错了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想杀害牡丹。大夫，你别碰我！何为芳私盗户籍被贬去军营为奴，是他罪有应得。那军营可是险恶的很呐，他性命都难保，更别说翻身了。我劝你们别再演什么姐妹情深的大戏，早早另寻出路。牡丹若丢了性命，你们也别想好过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不要！别打了！住手！你们再打下去，他这条腿便废了。致人身残乃是重罪，诸位是想去官府挨板子吗？狗叔之辈，我跟你拼了！你得先给自己留口气，才有机会救牡丹。跟我回去处理伤口，走。走。我祝福宁父结拜誓言，也要与你割袍断义。从此你我再无干系。
只有干活才有饭吃，得先活下去。水滴尽月色浓，流淌成到家来了。长河。欲言为虚红尘过，芳华自定路漂泊。蓦然凡尘锁。7岁素颜忘采，笑看风雨泛尘埃。在我家没有墙壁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把那些野草烧了。那些野草烧了以后变成草木灰，没有去污之效的。走。在每个耳廓，就读着沉溺着陷落，辗转迷途的解脱。蓦然凡尘锁，7岁素颜忘采，笑看风。再给点啊！滚！快点儿！走啊！哎，我的粥！军爷，他抢了我的粥，麻烦你。这不是你说理的地儿啊！顾不住屎就饿死啊！别在这儿事，滚！快滚！跟上！明明是他们的错，这不公平，凭什么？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你识字？你是说我的眼睛像你姐姐？你姐姐呢？从今往后，我们相互扶持，一定会好好的活下去。